Hello， 大家好，我是十三，一个爱养花的人。今天我们继续来看一下三木香嫁接的这些月季啊，有微月也有大花。我周围就有一堆这些嫁接的啊，这个全部是在去年年底或者是今年年初我们嫁接的一些品种。我发现了一个问题啊，在这个嫁接的过程中呢，然后发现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接穗的问题，接穗芽点的问题。我现在是不敢确定我的判断是正确的还是不正确，但是我是想跟朋友们分享一下，我不知道你们在嫁接的这种过程中有没有碰到这个盲芽的芽点和这个不是盲芽芽点的这种接穗，它成活以后，然后它的长势哪一个快哪一个慢。我就发现那这种问题啊，有的时候像我们这种同样的品种同样的接穗啊，就是同样的品种啊，剪的没在同一个枝条上剪下来以后，它的长势都不一样。这个是一个果枝的品种啊，这边就长很大，然后这边就刚刚长出来，两个枝条是一样的，两个枝条。这不是说我发现这一颗存在这样的问题啊，其实有很多颗我碰到同样的问题啊，同样的问题。我们再看一下别的啊，别的这颗也有这种快与慢，同一个枝条上剪下来的。这个是一个芬芳宝石的品种，芬芳宝石。我们再看一下这颗高一点的啊，这颗高一点的，这个是一个很大花，这是一个粉扇的品种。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条好像是强耸一样就抱起来了，然后在它下面这里还有一颗，这颗就感觉它就不会顶花苞一样啊，就是一个盲枝啊，盲枝。然后这颗它再长上去，它就可能会顶一个花苞啊，顶一个花苞。这个时候我们要不要剪呢？要不要把这个剪掉？有很多朋友说剪掉啊，这里又一个盲枝啊，这里是个就是没头了啊，这里没头了。这个时候这个应该就是说啊，这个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小小的花苞已经在这里了啊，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这里已经有个小小的花苞了。这个时候我们要不要把这些剪掉呢？其实有很多朋友从一开始我们嫁接就是给它打顶，让它赶快萌发，打顶赶快萌发。我觉得这个一定要根据当时的气温来的，当时的温度来的，不能说我们什么时间都赶快长出来，赶快打一个顶啊，让它长。像我现在我都没打顶，我没打顶，我让它再长一点，然后再打顶，先把它搞活啊，下面搞活啊，然后再打这个顶也不迟。这个就是说我这里面大家可以再跟着镜头啊，跟着镜头我们再过来看一下，看一下这些三木香嫁接的啊。你看这颗果枝，这两颗都是果枝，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强耸，它能强到哪里去？它非常强壮，这个应该就是和它枝条本身接穗，它是一个非常健康啊，活性非常好的接穗，它才能长成这样啊，它才能长成这样。你说这个是桩子新鲜啊，这个桩子都是拿回来就接的，没有养桩，今年嫁接的这些全部已经顶了花苞在开花了，桩子新鲜，结穗健康啊，它才有这种效果。其实三木香嫁接啊，很多朋友说这种亲和力，我说实话我真没管它，我是什么品种都往上接啊，能接的不能接的都给它接上去，到时候我们更看行不行。这几颗我们嫁接的是躲藏啊，这个已经在开花了啊，这个已经开花了，这几个都顶着花苞啊，全部要在开花。这个躲藏这个品种，说实话嫁接这个东西是真好，真优秀。朋友们玩这个的话可以嫁接，我现在就是对它进行是扩展，枝条不够用啊，枝条不够用。这些桩子今年我们养一年大概对这个三木香就了解了，去年是玩了几颗，但是资源毕竟有限，然后今年有很多花友送给我啊，送给我这些桩子，然后我实际操作了以后啊，也发现了一些问题，也总结了一些经验啊，我们慢慢就是说把这个嫁接这方面都分享给朋友们啊。好了，今天视频我们就拍到这边，我是十三啊，拜拜。